野草闲花满地愁，龙争虎斗几春秋，抬头吴越齐秦楚，转眼梁唐晋汉周。上文书咱们就交代过了，今天呀，咱们要聊聊这阿姆尔萨纳是如何靠着说瞎话，哎，度过完后半生的。那有人说，他后半生就得靠这么着过日子了吗？哎，实际上啊，这他后半生没几年了，他一共就活到35周岁，哎，现在呀，刚过完33岁生日，所以说呀，他快了。那句话怎么说的来着？被欲望啊迷住了双眼，让我一说呀，这种人就属于是猪油蒙心，吃屎迷眼，肚子里啊打错了小算盘。不知道他当年啊把这乾隆皇帝给他的定边左副将军的印信往地上一撇，连同自己的这个亲王双凤的印信呢一同还给了大清朝。那会儿啊，他到底想没想到啊，这自己扯旗造反呢有这么的难？竖起反旗之后才发现呢，自己啊在这个卫拉特蒙古啊身份地位啊还是不够高，没有什么人呢响应自己，跟随自己一同叛乱大清朝。最初追随自己的那些宰相啊喇嘛呀，现在看到清朝大军已至啊，也都倒戈投了墙，不知道都躲到哪个阴山背后去了。自己剩下的这几千亲随也没落了好，被这个小和卓呀在一天晚上康昌一口啊狼吃羊，弄了个冷不防。得这部众啊几乎被全歼，等到跑到安全的地方一穿柜呀，哎，1、2、3、4、5啊，不多不少还有230人。这摆在阿姆尔萨纳面前的就只有一条路了，就是找个横主啊去抱粗腿去。哎，当务之急啊就是投奔个谁，投奔乾隆皇帝吗？那惹定是必死。刚有这个造反动向的时候啊，这乾隆皇帝就要把我诓到北京城然后治罪，这会儿打不过来翻回头又要投降，看样子不是个办法。哎，那惹定躲不过去一刀。那么说要是往北跑去投俄国人呢？这阿姆尔萨纳呀，您别看年轻，他跟这俄国人可是没少打交道了，他心里知道啊，这俄国这沙皇政府啊，这全天下再也没有比他们更不要脸的了，在外交上啊只能占便宜，是惹定不能吃亏。就我带着这230人呢，对他们而言没有什么利用价值。我看呢，这个投俄罗斯啊，哎，不是什么好办法。现在啊，摆在眼前的就只有一条路，就是这翻过霍尔果斯的大山呢，往哈萨克方向跑，去投哈萨克的阿布奈汗。这保不齐呀，就能跟这个阿布奈汗借出兵来，这样自己呀还有一线希望能够反攻回新疆。那么说都打定好了主意，就别等着了，那赶紧的吧，就奔这哈萨克跑吧。跑哪儿那么容易去呀？这会儿啊，清朝的大军呢已经攻克了伊犁，从这个伊犁啊分别发出几路军队啊来围剿这个阿逆。那不是啊，一马平川一条大道就等着他呀往这个哈萨克跑。那真可以说呀是前有堵截呀后有追兵。那么咱们这个话分两头啊，再说说这个清军这边。这朝廷的大军呢第二次进江的时候啊比较顺利，哎，虽然比不得呀第一次进江的时候这个牧民们呢夹道欢迎，单食胡浆啊以迎王师。可是现在呀，他必定啊这鄂鲁特四汗呢都是大清乾隆皇帝封的，那么头人脑袋上这个汗位啊都是大清朝廷封的，那手下的部众啊自然也都是安分守己。并且呀，没过多久这剿灭阿逆的大军呢是越来越壮大。为什么呀？因为这会儿的四汗的部众啊也都参加了进来。说有这么一天，哎，就是这个乾隆23年的3月，就在上半月的某一天，这小和卓反戈一击呀，差点没把这个阿姆尔萨纳活捉喽。阿逆呀，带着230名骑兵啊，算是逃窜了。哎，有人说你怎么老提这230人呢？这230人这数字就这么准确吗？哎，这准确不准确我可不知道。可是啊，这是史书上写的，还不是大清国的史书，是这个亲眼得见的俄国使臣写的史书。那这会儿啊，就有探子来报，报告给谁呢？报给这个阿姆尔萨纳，说我的王爷，咱们不行，快跑吧！这策棱跟玉宝的大军呢，离此不远，安营扎寨了。他要是发现咱们的动向以后啊，
派出轻骑快马呀，很容易就把咱们包围了。那就咱们这200多人，那还打个什么劲子呀？肯定让人活捉或者是全歼。这阿尔萨纳呀，这一拍脑门啊，也属于是贼起飞智。他琢磨着跑肯定不是办法，万一出了大动静，被敌军发现，大军碾杀过来呀，哎，那还跑个屁呀！于是这阿逆眼珠一转，计上心来，就在当天的晚上，这策龙和这个玉宝的大营里啊，就来了一位骑着高头大马、身穿华服的蒙古贵族。到了这个八旗大营啊，也不害怕，点名就要见他们这个八旗军的主帅策龙和玉宝。那这二位一听，那就见见嘛。这见了面一问才知道啊，这位自称啊是辉特部的泰吉，跟随着这个阿姆尔萨纳叛乱了。那为什么又会来到这清军大营当中呢？因为啊，他觉得这个阿姆尔萨纳不靠谱，跟着他混的没前途，所以说呀，他才想呀要回伊犁，回到自己的部众当中。这路过清军大营啊，属于是捎带手的给这两位大帅侄子啊，这阿姆尔萨纳呀在什么方位，奔哪边跑了。那这玉宝连忙就说，那这位太监你赶紧说说，这个阿逆在什么方位啊，我们现在就起兵啊去捉他去。这位太监啊不慌不忙跟这两位大帅说呀，嗨，离这儿不远，您要是上了马呀，组织一支轻骑卫队往这个方向啊追个几天呢，也就追上了。不过要我说呀，二位大人您根本就不用着急，我有一个好朋友啊，也是一位辉特部的太监，他早就下手啊把这阿姆尔萨纳擒获了，他名字呀就叫做诺尔布。这诺尔布啊已经打了个囚车把这阿逆装在了里边，他正琢磨呀如何向这个天朝大军投降，如何呀把这个阿逆献到二位大人的帐前。这俩人一听啊高兴坏了，哎，这个策龙啊还紧着跟这个玉宝说我是知道这阿姆尔萨纳身边啊确实有个这个胎记啊叫做诺尔布，没想到这位将军呢心向大清，竟然还干出这么露脸的事儿，那咱们就别追了，等着这诺尔布把这阿逆送过来吧。哎，不用我说呀，您现在心里也知道到底这人能不能送来。没错，这正是这阿姆尔萨纳定的一计，这缓兵之计呀，他好跑啊。哎，这么一下子娄子了，怎么呢？哎，要说这个策龙跟玉宝两个人呢，这事儿你们俩信了也就得了，无非到最后啊是贻误几天战机的事儿。这两个人呢作死，竟然把这个消息啊写了一份奏折停寄到北京城，哎，发到乾隆皇帝那儿了。并且啊这二人一商量啊，不能以普通奏折的格式向朝廷奏报这件大喜事儿，这二人呢就以报捷的方式把这个消息传到了北京城。这乾隆皇帝听到这个消息之后，这个美就别提了，哎呦，我的天朝大军一致，这么快就把这件事情办妥了。对呀，您算计吧，这会儿啊离出兵啊满打满算啊才不到2个月，这么快就解决了阿姆尔萨纳叛乱这么棘手的问题，这乾隆皇帝他能不高兴吗？乾隆皇帝大笔一挥下的旨意啊告祭宗庙，这北京城的大小官员呢可就忙开喽。第二道旨意啊，赏加封策龙一等功，赐双眼孔雀花翎，赏戴宝石帽顶，赏穿四团龙补服。厉害了，这策龙啊除了这个爵位是一等功之外，其他的穿着打扮呢完全就是个王爷。那么这随军参赞大臣玉宝呢，当然了也得赏了，赏3等男爵世袭。这会儿啊大清朝廷上下，无论是皇上还是在京官员还是这个在前线的诸位将官，那一律是啊欢歌笑语，就等着呀这个诺尔木把这个阿姆尔萨纳呀小蛇一捆送到这个大清军营当中，吃喝高兴，等着吧，等着吧，等到4月了，还别说呀，等到这个诺尔布把这个阿姆尔萨纳捆到军前，就连送信的那位太监啊，哎，也找不着人影了。哎呦喂，这一下子呀，才知道上了当，这乾隆皇帝差一差就气死。不过呀，这会儿啊，这乾隆皇帝再生气呀，还算冷静，他没杀这两个人，可是啊，下令啊，所有封赏全停，赶紧把那黄马褂子给我脱了，催促着二人呢，火速进兵，就算是搜山捡海，也要抓住阿姆尔萨纳。